加拿大的华人亲人们，你们好，我是来自山东的房地产经纪鲍宝湖，在加拿大的多伦多向您问好。今天是2023年11月14号星期二，农历十月初二。今天的主要内容有：安省法院人手不足，大多区公寓楼花现困境，男子在大多区车行行骗，此都未有逆加税 3%， 购火车多人因逃票被罚，多伦多大雪即将来临，摇号带有致命交通意外，蒙特利尔学校两次遭枪击。下面向您汇报一下今天的具体内容。安省法院人手不足，因为安大略法院的人手不足导致案件延误和法庭关闭，在某些情况下甚至导致案件被驳回。为解决人员短缺问题，政府现已向工作人员提供全职工作，并以2021年推出的刑事法院积压策略提供的资金招聘新的长期全职人员。声明中提到，将继续招募和雇佣新工作人员来支持法院能够诉诸，并确保受害者能够诉诸司法，并追究犯罪者的责任。大多区公寓楼花现困境，随着更多的公寓开发陷入财务困境，一些内部人士警告，我们可能只是看到了该行业问题的开始，这可能会让购房者和整体建筑处于风险之中。更高的利率、更昂贵的建筑成本和通货膨胀的加剧导致了一些备受关注的问题，最终也可能是买家无法完成预售合同的交易，在签署合同时面临比高得多的利率。但是由于公寓需要更长时间的建造，因此这种趋势需长时间才能显现出来。根据大多伦多地区房地产局揣摩的最新价格数据，10月份 GTA 公寓的平均价格比去年2月下降了约11%。如果购房者因为无法支付新利率，公寓的评估价低于原始贷款的价值而无法完成交易，建筑商将保留他们的定金，并有可能起诉他们。如果这种情况发生，却在整栋公寓大楼中普遍存在，那么随之的风险是提供融资的贷款会撤销给开发商提供的资金，这可能意味着更多的项目陷入困境。男子在大多区车行行骗，豪屯警方破获了一宗欺诈案，一伙嫌疑人来到大多区车行，假扮成合法零售商代表，骗走多辆豪华汽车。警方发布声明，从今年夏天开始的这个名为 Project Lex 的项目调查，这几名嫌疑人来到大多区的多个车行，通过欺诈手段获得高档汽车，再用假文件欺骗车行后，他们将这些车直接开走。这些嫌犯的欺诈手法老练，持有高质量的造假文件，他们用这种手段从大多区以及安省南部地区多家车行骗走汽车。警方随后确认了嫌犯的身份，并查明他们与几个边境处分销售组的关联。调查人员表示，他们通常会将车运到海外转卖。斯多维尔加税 3%。 约克区斯多维尔在新的强市长权力下提交第一份预算草案，市民的地税要上涨了。市长在11月8日向议会提交了预算，提议增加 1.47% 的税费，另外有 2% 用于资本资产的需求， 1% 用于梅斯瑞特重建。如果综合地税中的区域和教育部分，估计每个居民税收增幅为 3.03%， 改正的水费和污水处理费也将上涨。在明年的水和废水预算草案中，明年4月1日起用户费用将增加 4.4%。 购火车多人因逃票被罚，根据报道，安省公交机构 Metrolinx 设定指标，要求检票员每月向逃票乘客开出一定数额的罚款。去年10月， Metrolinx 对罚款实行了分级收费结构，第一次违规者被罚款35元，第二次违规被罚款50元，三次违规将面临100元的罚款。第一个月，检票员的指标是进行10万次检查，开出5000张逃票罚单。十月份上升了12万次检查，6000张逃票罚单。实际情况是两个月检票员都超额完成了指标。九月开出了5121张罚单，十月开出了6187张罚单。多伦多大雪即将来临，在经历了夏季及寒冷天气交替的十月后，不少人都越来越期待本季的第一场大雪。虽然部分气象学家预测今年冬季将缓慢而温和地开始，但有分析指，在天气普遍变化无常的情况下，寒风会提早回归。天气网在11月中旬的更新中警告居民，大多伦多地区降雪只是时间问题，甚至可能比预测的12月初还要早。摇号带有致命交通意外，13日上午约10时半，摇号带有发生致命交通意外，一名男子被一辆卡车撞倒，被送往医院，伤势严重。送医院后证实不治。案发于上午约10时半，涉案卡车由西行的埃格林顿左转到南行达夫人，在转弯时期间撞倒行人，行人受重伤，医护人员将一名男子送往当地的创伤中心，情况危急。警方呼吁拍摄到案发过程的行车记录仪的车主尽快联系警方。蒙特利尔学校两次遭枪击，蒙特利尔的一所犹太学校在一周内再次遭到枪击，周日凌晨5时左右，警方接到耶斯哈姆
给德勒附近枪声的报警电话。警方到达时，发现学校前有子弹痕迹，并在地面上找到了弹壳。当时学校无人，也没有人受伤的情况。目击者告诉警方，枪声后有一辆汽车迅速离开，这是该学校本周第二次遭袭击。警方称，曾有一发子弹射中学校的一扇门。汇率和天气预报：11月14日的汇率是100加元，大概兑换526.8元人民币。明天11月15日的天气预报：渥太华-1度到8度，少云；多伦多3度到12度，少云；温哥华2度到8度，雨转多云；魁北克1度到4度，多云；卡尔加里-7度到2度，有雪。以上就是这次的主要内容，多谢您的支持，衷心希望您能订阅此频道。再见。